先生你好，请坐，请问上香。你好，我想长。你就是在竹科上班，最近站来工农，从阿伯嘅来儿系么？係啦，就是我。好多年冇認到咧，變價已太認款咯。今晡日你愛來辦乜嘅業務呢？上週日，我老我爸每日的土地，今晡日我來做客家登錄申報。哇，米土地最好。人講讓你面，唔懂讓你面。今日嘅申報書資料全寫好嗎？係嘛？有帶身份證留人了嗎？有，你係我嘅身份證留人了，麻煩你咯。我來留你上面登錄，請等一下。張先生，本日等按久哦，你係你禮拜9日嘅資料，請你留我確認，讓冇等過登記嘅資料係唔係正確？資料正確。好，咁我留你用名錄送件，我會本日基本申請書一式2份，其中1份請你留信，請你在呢位證人呢？是麼？你係客家登錄該附嘅文件，有關自然人憑證申請單位留問題，你答不由相關主管機關嘅聯絡電話提供本人，請你暫扣先參考呢條資料。你哋麼？有人認證冇在秘密完成二站登記後嘅30日內申報，本計發3到15萬元咯。該在你又來判你呢？好，我暫後會好好讀呢條資料，希望你。